吃饭，兄弟们，先来个蓝高见。哇，今天哎呀，先来个大荔枝。看，哇，这么大一颗。这么大个猪蹄，今天都是大货。哇！哇，软趴趴的，老香了。来个大鱿鱼。小黄瓜，炸小鱼。西葫芦，鸭肠。
入口即化，这虎皮辣椒软软难看。直接脱骨。上面炒了泡椒炒肉末，在我们这里叫做万辣子炒肉，就是泡椒嘛。哇，泡椒拌饭，农村宝妈的最爱。太安逸了。嗯。